大家好，我是四哥。今天出去赶海，现在水涨了，没事干，又跑到我家旁边这个海沟这里来看一下，发现这里有一群野鱼。现在我就回家拿了一个渔网上来，再去看一下，可能还能找到一点晒菜的鱼。现在我就出发了，往这边下去。继续看，希望有好的收获了。网放下去，这底下的泥巴也是很深的。哦吼，这底下慢慢的打就可以了。这泥巴是有点浑啊，这里的水哦，那底下都是泥巴，一踩下去这水就是很浑很浊的，有点呆，有点臭味。这泥巴。我们就撒到外面去，外面很深的淤泥，鱼腰的水的。可能我们的渔网放下去呢，鱼就跑到外面去了，可能也抓不到哦。好了，我们就撒这么多渔网就可以了。这个渔网就先放在这里。这个渔网放不下，这里一点点的水塘。后面去看一下，等一下我们再搞就收了。芦苇跟到那边去走一圈，把那个鱼给赶一下，全部往这上面去了。这个鱼好多。这里的泥巴也是很深的。有一条罗非鱼。我先把这个水全部搞到浑浑的，鱼就看不到渔网了，可能就会钻进来，要么它都往到湖位里面去钻了。等一下8个小时啊，然后我们就收了。现在我往外面走一下。
了，拭目以待。这些芦荟已经把我的网子给搞得都是那个垃圾了。罗非鱼。 现在的罗非鱼可厉害了，淡水的已经转化给咸水的罗非鱼了。哇，这里泥巴太深了，脚拿不出来，垃圾也够多的啊。哇，又跑了一条。 这个罗非鱼长不大，是野生的，就长这么大了。刚才有一条腊鱼已经跑丢了，刚刚跑到那边去了，没有把它拦住。得了几条罗非鱼了，这里又有了，这里罗非鱼。 到外面去了。这里有几条？哇哈哈哈！哈哈，有菜了，有菜了啊！这个罗非鱼挺好吃的。看看，这里有一条鲫鱼。 大家看到没有？那里有一群别人在这里养鸭的，都是海鸭子，生的海蛋，是最好吃的这种。哇，太深了，泥巴了，足足有30公分的泥巴。 水的罗非鱼，哇，不是很大，还可以。哇，你看，大家打转了，转来转去的。好了，我把渔网收完了，大家看看。 这个咸水的罗非鱼也不是长得很大的，是非常好吃的。这是今天的收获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明天再见，拜拜。